需要。来，我们赛斯心法说 ，You create your own reality， 你创造你的实相。来，各位，我们仔细来讲创造哦，哈，你创造你的实相。好，那各位，你通常想创造什么？你通常最想要创造你需要的实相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关键来了。所以你的需要跟需求导致你创造的方向。比如说，你很需要钱，你就想要创造什么？钱。你很需要健康，你就想要创造什么？健康。来，我再先讲个有趣的比喻哈。那天在上成功学的时候，来，大家知道成功学徐师是用那个麦斯威尔的那本书叫《自我形象整容术》那本书。麦斯威尔提到他的一个观察，观察什么？他观察那些从事劳力工作的人，或比如说在乡下种田的人，他观察到一件事：这些从事劳力工作的人，他们通常的，因为他是整形科医生嘛，通常他们的外表衰老的比同年龄的人多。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这种经验？好，比如说，当然我们不是歧视这个阶层的人哦，不是歧视蓝领阶层的人哦。好，那些从事劳力工作的人，在同年龄比起来，他会看起来比较衰老。好，可是麦斯威尔讲一句话。就这一群人虽然在外表上看起来比较衰老，但是在体能跟体力上，他们没有比同年龄的人差哦。好，那各位就要问各位一件事了：这些从事劳力工作的人，他为什么在外表上看起来比较衰老？来，谁回答我？耗费能量比较多。耗费能量多吗？他有我耗费多吗？等一下哦，来。他们觉得赚辛苦钱，所以他觉得自己很辛苦，所以觉得自己辛苦的人会比较老。我也觉得我很辛苦啊。一直动，那鸟一直飞。好了，来，还有没有？一直晒太阳啊，他们也常常都会遮得很好啊。对啊。没在保养，对，这可能也是原因之一。这是线索之一。来，其实这个同学刚刚已经讲了，因为他的工作跟他的收入跟他的颜值没有关系，所以他的颜值相对于他的工作跟生活是不被需要的。听懂了没有？因为不被需要的东西，她长那么漂亮干什么？来，演艺人员有没有大部分比同年龄的人看起来年轻、漂亮？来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工作有需要，所以有需要的东西，它就会被创造，会被维持得很好。来，各位，所以下次人家说你长得不漂亮，你要怎么说？因为你需要长得漂亮，我没有那个需要，所以下次你再说许医师长得不高，我会怎么回答你？因为我不需要长得高，因为如果今天我的灵魂我需要长得高，我就会是高的了。下次人家说你家里穷，你要怎么说？因为我不需要出生在有钱的家。你家里很有钱，那是因为你有那个需要。来，各位，徐师像是开玩笑，我讲的是事实。来，徐师讲的是事实。有些人他需要
投胎到很有钱的家，有的人需要长得很漂亮，所以我刚刚讲用进废退，其中的部分是万事万物因为有需要而存在，或因为有需要而什么被创造出来。来，明白了吗？来，徐师在讲什么叫创造了，所以你会创造出什么？你觉得有需要的，对你而言重要的。来，我刚刚讲好，比如说后来我在讲刚麦斯威尔那个例子，因为有一次我太太在跟我聊天，然后跟我说：“哎，你有没有注意那个，比如说开公车的，其实并不是说他们工作高尚或不高尚。”他就提到一个，哎，这些开公车的司机，普遍看起来都比一般人年纪大，就是苍老得快。后来按照刚那个理论，因为公车开得好，不需要什么颜值，对，他不需要颜值，所以你今天能不能活得又老又健康，其实是因为你有没有那个什么。所以徐师有时候跟一个阿嬷开玩笑，我说：如果你要活得健康又有活力，很简单，就是儿子跟媳妇离婚，然后媳妇不管小孩子，儿子又去交其他的女朋友，两个孙子只能靠谁？阿嬷。因为这个阿嬷她绝对被需要，因为如果这个阿嬷不在了，孩子可能会被送到不是安养院、育幼院。安养院是阿嬷要把自己送去安养院。好，后来那个阿嬷又有癌症，又很多病，可是她活得比那些健康的人活得还要久，因为她的活着是什么？被需要的，被他自己所需要。好，所以徐师在讲，当我们在说我们创造自己实相的时候，那么什么东西对你而言是你所需要的，那就是会排在你创造的首要位置。好，来，我要讲儿童跟新文明，各位不要以为徐师离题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现在的人类有没有越活越辛苦？而且我们的辛苦不完全是物质上的咯，是来自各式各样的压力。各位有没有？长太可爱也是压力。好，有各式各样的压力，而这些压力好像都不是单纯从知识或金钱可以解决的了。好，各位，徐师要说的是，对小朋友而言，或对我们而言，各位，因为好，比如说，好，来，台湾的台积电为什么这么红？来，手机借我一下，因为你有想要手机的需要，听懂了没有？为什么房子这么贵？因为你有想要买房子或租房子的需要。来，为什么以前阿拉伯人可以娶4个老婆？因为男人都上战场死光了。因为男比女是1:4，男比女是1:4，因为男人都去作战，来回教嘛，都去作战死光，所以男人比较少，女人比较多，所以法律规定你不能只娶一个，要娶4个，因为什么？需要。好，徐师要讲一个概念，比如说今天为什么我们这个场地人坐得满满的？为什么现在学身心灵的观念跟赛斯心法的人越来越多？因为大家开始觉得这个东西是
需要的。虽然你们还不真的明确知道为什么你需要，因为这个需要很难说得清道得明。可是，在你们内心里面，你们似乎感觉到一个东西，那个东西就是好像这个东西会是你跟将来这个世界的人类，甚至比有房子、有车子、赚很多钱，甚至可能更需要。但是因为这个东西大家还没有概念，来举例而言，我问大家，像有些许医师的个案来看我，他可能跟我说：“许医师，我现在什么都有了，我就是睡不着。”他觉得事业有了，钱也有了，名利都有了，可是他这一辈子他就是没有办法一觉好眠。或是有些人可能跟我说，他觉得人生上来讲他什么都有了，或也许有些东西可能还在过程中，他告诉我他就是不快乐，他就是不快乐。或是也许在我们内心深处，我们始终一直在问：我为什么要存在？人为什么要活着？好，就是兄弟，等我生出来要创啊。当然，我们肉体是来自父母。上帝把我创造出来要干嘛？我为什么要在宇宙中存在？我的存在到底代表了什么？好，所以徐师要讲的是，比如说现在的孩子，来，有越来越多的孩子说不想上学，拒学症。好，简单来讲，如果这个孩子觉得我如果可以在家里自己看 Google 或百度，我可以自己在网络上查到所有老师教给我的，我甚至可以自己学，学得比老师教给我的都好，那我为什么一定要上学？对，好，如果慢慢我觉得手机，当然我们两个有手机哈，手机可以联络，透过我的手机跟你联络，我不一定真的了解你。那么我想发展什么？真的了解你内心的能力，而不是透过手机跟 Line 或 WeChat， 各位明白吗？或是人类有一天发现，我们要探索宇宙跟太空，造这么多太空船是没有用的，我们必须开始创造灵魂出体的能力，因为灵魂在空间中、宇宙中的行进的速度可以快过光速。各位，懂我在说什么吗？所以，如果我们在宇宙中的旅行，它一定是透过肉体跟太空船，最后绝对没有办法满足我们的什么需要。好，所以今天徐师要从一个很有趣的角度来谈，今天我们所学的一切的赛斯心法，最后是在满足我们自己跟全世界人类的什么需要？来，徐师举个例子，如果基督教的文明或所谓的佛法，它没有满足当时人类的需要，你觉得它有可能持续2-3千年吗？一个不被需要、没有存在必要，一个在用尽废退的这样的理论下，一个宗教它会存在2-3千年吗？会吗？不会，它一定这2-3千年来，它提供了人类当时的什么需要？来，各位，比如说在战乱时代，在混乱时代，当然我要说，没有食物你活不下去。可是如果我说，最后导致一个人活不下去的，不是没有食物，是缺乏希望，你同不同意？比如徐氏很多个案要自杀，来，请问他是没有食物所以要自杀吗？有他很多食物，而且还吃得胖胖的，导致他要自杀的理由是什么？
他看不到未来的希望，所以这个希望是被什么？是需要的，是被需要的。所以为什么基督教可以流传2000多年？因为他所提倡的信望爱是被人类当时人类需要信心，需要信仰，人类需要对未来抱持的希望，人类必须要相信宇宙是充满爱的，人类必须要相信有一个爱我们的上帝。这是当时的人类所需要的，因为如果没有这个需要，那么人类也不会有开创物质实相的动力。好，那现在人类把物质实相看起来开创得很好了，可是接下来我们的需要是什么？各位，好，如果我们讲现在所有的股票，来，各位你们买股票嘛哈？来，每个股票你之所以买它，是因为你觉得这家公司有切近人类未来的什么需要？来，比如说我们讲电动车，来，好像徐师在加州的学员，哇，买了上千万 Tesla 的股票，好，买了上千万 Tesla 的股票，他在赌什么？赌人类未来会有电动车的需要。好，因为很简单，石油越来越少，石油空气污染，石油造成温室效应，他觉得这个是未来的需要，所以他买他的股票。来，各位，就像你们买任何的股票，来，你看到这个公司的什么前景，它的产品有没有被什么需要？有没有被需要？比如你们去 Costco， 你买什么？买什么？你需要的。你去 Costco， 你一定是买你需要的，你需要的。所以你们买的都不一样，有人买牛肉，好，有人买草莓泡芙，有人买水果，啊，有人买面包，有人买金条。各位你不知道哈 ，Costco 热销产品的第3名，金条，不知道哈 ？Costco 热销产品，印象中排名第3，金条，因为在 Costco 买金条最便宜，最便宜。还有 Costco 开的加油站 ，Costco 有开加油站。去 Costco 开的加油站，就很多人去 Costco 买东西是为了去加油。好，新庄这边就有一间呢、新庄的 Costco， 知道吗？知道哈，在很多人去新庄这家 Costco 都是为了什么？加油，因为全台湾的油价都是一致的，只有一个地方比较便宜，叫 Costco。全台湾的油价都是一致的，只有一个地方比较便宜，就是 Costco。全台湾的金子都是均价，只有一个地方比较便宜，叫哪里 ？Costco。好，来，好，知识讲完了。所以，你今天去任何的 supermarket， 你买什么？你有需要的。好，来，今天徐师为什么讲这个题目？因为这是未来的儿童需要的。来，简单来讲，徐师要讲，不只是儿童跟成年人。今天在世心法所教的这些概念，今天身心灵概念所教这些概念，是各位你未来需要的，因为它会帮助你活下去。好，就像之前 COVID 来，在 COVID 之前很多年，学士就告诉各位，你们的健康要依赖医学吗？你今天健康依赖医学，那 COVID 请问大家是因为医学而好起来的吗？你是因为打了疫苗，所以没有染上 COVID 的吗？你是因为打了疫苗，所以 COVID 好起来吗？来，是吗？来，你是怎么好的？靠自己，靠什么？身体天生是健康的，你是靠身体有伟大的自我疗愈力好起来的，明白吗？来，全大陆14亿人是因为吃药 COVID 好起来的吗？是吗？全大陆14亿人怎么好的？怎么好的？自己染疫自己好的啊！来，是不是？是啊。
自己染疫自己好的啊。好，我再强调一遍，所以今天徐医师说的不是你生病不可以去看医生，不可以吃药，相反的，你应该去看医生，你应该先吃药把它控制住。但是真的能让你痊愈，真的让你解脱，真的让你病好起来的是医药吗？不是，是什么？内在的心灵能力。懂了没有？来，各位，因为这就会是你需要的。这就会是你需要的，所以这个东西未来是全世界人类都需要，但是大家都还不知道，因为过去没有这个东西。赛斯心法是从另外的宇宙的东西，明白了吗？它不是起源于地球。来，徐师再讲一遍，赛斯心法不是起源于地球。OK， 所以我要讲的是小朋友。好，我们为什么做赛斯魔法学校？我们就是要训练一批新的人类。来，仔细听徐医师讲，唯有这一批新的人类可以度过接下来人类社会所面临的种种的挑战、危机、跟痛苦、跟问题。来，好，那天我跟我太太走在路上啊，看着这个世界，我就说啊，不容易啊！你看这个世界，每个人类都幸存者啊。没错嘛，当年 COVID 来的时候，各位你都不知道你能不能活到今天呢、来，没错吧？当年 COVID， 甚至当年 SARS 来的时候，各位你们都不确定你能不能活得下来，因为在座每个人都有死亡的几率，对不对？所以对于你能够幸存到今天，请鼓掌一下。好，那学士要讲，如果接下来再发生另外一个东西，你到底还能不能幸存，我就不知道了。来，懂我的比喻了吗？好，你看那个印度那个什么预言的，那个笨神童是吧？在那里骗吃骗喝的那个啊，阿南德啊 ，OK， 骗吃骗喝那家伙啊，哈，好，来各位，简单来讲，再有一次 COVID， 如果死亡率提升的，好，传染力已经很强了，不用再提升了。来，在座的同学。多少人能活下去？来，我们再讲现在的社会，大家知道鸡蛋吗？好，鸡蛋再往上涨，来，谁会开始没蛋吃？像我那天就有一个个案，很生气，就问他，那缺蛋的，你们家缺蛋怎么办？他就跟我讲，徐师，我们家是养鸡的，我们家是蛋的源头，哈，整个。大宜兰地区都是我们家供应的，对，我就很生气。第一次生气，为什么我们家不是养鸡的？你看人家就实现吃蛋的自由，我们就只能有淡淡的悲伤。对，我们家有鸟蛋、鹦鹉蛋，我们家的猩猩会下蛋。他说他们家就是蛋的源头，怎么会缺蛋呢？一副那种徐说我们家怎么会缺蛋？就那种脸就很想人家给他扒下去这样。对，那我们家就是蛋的源头，我们家怎么会缺蛋呢？然后还向上看空中45度，就不是看你是看45度，知道我意思吧 ？OK， 好来，所以学校要讲，今天这个题目我要讲的是所有的儿童哈，所以我还是要讲，各位有机会的话。好，如果你们的亲子关系不是太恶劣，你们家的孩子不是太叛逆，他愿意听得进去的话，尽量鼓励你们家所有的小朋友或认识的小朋友听赛斯有声书的 app， 因为有一天你会记起徐师告诉你的话，将来这个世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有身心灵概念的人会度过危机，他们会变成圣经上讲的有身心灵概念的人将留下来继承大地，而且成为第5个文明的种子。因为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度过这一次灾难，明白了吗？这一批的小朋友会成为第5个文明亚特兰提斯的种子，而且会开启亚特兰提斯的文明。好，那我们先不讲这么远，我们讲是在座的同学。不然你们觉得徐师为什么要推广这些东西？我是脑子有洞，还是脑子进水？各位明白吗？来。所以，徐师要做的是，当各位你们开始有这些身心灵的观念，你们也将度过现在我们所谓的不管各种危机。来，各位，你
从现在往前看，你知道，不只是台湾的社会，我想比利时社会也是，每个阶段就有一个危机。像台湾之前是中南部缺水，有没有？好，现在缺蛋，之前是 COVID 的，还有什么危机？还有之前禽流感，还有能源危机。好，到底今年夏天要电费又要涨了，电费要涨了，然后核一核二又要退休。好，然后人家好，法国要盖10座核能电厂，法国要新建10座核能电厂。法国，对，来没错哈，好，法国最近要新盖10座核能电厂。那法国最近的事情大家知道哈，要退休年龄从62延到64。日本也延后退休年龄。日本是70岁，德国是67岁。德国是67岁，法国从62延到64就抗议了。你看这些法国人多懒惰，多欠揍，多不知死活，有没有？比利时几岁退休法定？比利时67，比利时67，日本70，法国只是要从62延到64，就在抗议。你看法国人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很欠揍？好，整个欧盟平均也是64，好，法国人就好了。所以为什么要延到64？来，我再跟大家讲，台湾再过几年也会抗议，为什么？因为政府要研发从65改成什么？67，所以未来你要工作到67岁才能退休。好，然后再过几年会延到什么？70。来，为什么？生活不好过啊。法国为什么？法国总统为什么要冒着100万人上街抗议？他要延62延到64，因为国家要破产了啊！国家要破产了啊！大家都62岁就退休，就要支付什么退休金嘛？啊，这62岁退都没有劳动力的嘛？小孩子这边到金字塔。对，62岁退休就没有劳动力了吧？啊，国家就要付一辈子的退休金给你嘛？啊，国家财政就要破产啊！所以他就要延到64啊。好，可是现在的台湾是65嘛，我再跟各位讲，几年就会延到67，那再过10-20年就会延到70。你要工作到70岁才能退休，为什么？因为国家养不起你啊，国家养不起你啊，那怎么办？来，各位懂我的意思哈。所以我要告诉各位的是，接下来你真的不知道，整个地球每个地区，不管是新加坡，来，新加坡现在很惨呐。大家听润莲讲一下，新加坡现在很惨啊，多惨的！我告诉各位，第一个，马路上全都是豪车，宾利，劳斯莱斯，顶级的这个都是顶级车。再来，房子一直在飙涨，学士有个学员住新加坡，拿500万新币，大概将近1亿个新台币，挑不到房子。1亿新台币挑不到房子。来，润莲告诉大家为什么？来，我先不说，来，麦克风嘞。来，润莲告诉大家为什么新加坡现在整个社会，来说。新加坡啊，来，竞争力非常的大。竞争力大。是。好，然后资金主要从哪边过来？从外国。哪里外国？很多，马来西亚。之前主要外国哪里？从哪里资金进去？中国，现在。所有大陆的有钱人现在都在逃命。昨天学士大陆的学生跟我说的。为什么逃命哦？因为从 COVID 之前，他们不是全部要封城，谁都不能动嘛。所以现在大陆的有钱人要想方设法要往外跑，然后习同志要实现共同富裕。什么叫共同富裕？知道吗？共匪把我们平均化了。共同富裕就是共同把我们平均化了。损有余补不足，我就不讲太仔细了。什么叫损有余补不足？你钱比较多，所以怎么样？懂我的比喻了吗？
这对习同志来讲并没有错，因为本来大陆就是共产体制嘛。共产体制，你有钱人你拿出来，怎么不对？哪里不对？可是他们已经享受惯了资本主义，享受惯了我赚的钱是我的，你要我心不甘情不愿的掏出来给那些人，你觉得我会愿意吗？懂了没有？所以现在新加坡钱一直淹上来，因为所有大陆的有钱人都把资金搬到，因为不敢搬到香港，因为香港已经我们大陆有直播哦，大陆有直播哦。好，所以学士要说的是，不管台湾、世界各地都在面临什么？各种挑战，各种挑战。台湾也是啊。各位，现在房价有没有？好，你们随便。好，像听说涨得最快的是台湾那个三重地区啦。好，最近成交量还是往上涨。好，政府说在打房，打屁啦，打房。各位，你再看2024总统选完了，房价一定会再怎么样？是为了有选票啦。好，其实在房地产里面赚最多的钱是谁？政府，因为政府卖地给建商嘛。懂了没有？房地产最大的获益者是什么呀？政府啦。好，那学士不要讲太多我只是要讲接下来有没有各式各样的挑战。好，我现在要讲挑战，我要讲儿童。所有这些挑战，最后都要逼各位，最后你们必须开启你们的心灵能力，不然你们会过得很惨很辛苦。这就是我要讲的结论，尤其是小朋友。好，因为这个结论现在还没有人得到这个结论，我一定要先把这个结论告诉各位，因为全世界的人都在 What happened？ 迷失 disorientation。学士要告诉各位的是，未来整个人类的世界会发生一件事，就是大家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包括台湾也是，热锅上的蚂蚁。我们会遭逢很多的自己内在、外在、家庭、社会环境的问题，而我先告诉大家结论，来，先给自己鼓掌一下，因为你们很幸福，我很幸福，你们很幸福，我很幸福，因为所有这些东西都有一个宇宙的目的，那个目的是让各位痛苦，让各位受苦。让各位像热锅上的蚂蚁，而最后会创造出你的什么？需求。对，因为在你还不觉得你需要之前，你不会想去发展它。当你没有吃牛肉的需要，你不会去 Costco 买牛肉，明白了吗？好，在你还没有酗酒之前，你没有需要酒的这个需要。对，好，当你性欲不高的时候，没有约炮的需要。OK， 所以未来的人类会遭遇很多很多的难局，就像小朋友，我觉得现在所有的父母其实都在想象一件事：将来小朋友会面对什么样的世界，对不对？来，我再举个例子，各位就懂我的意思了。我们小的时候看到的社会跟环境，跟我们现在看到的社会跟环境一不一样？它根本就是不同的世界的。我如果再问大陆同学，你们小时候你们的农村，你住的地方，跟你现在说的区域一不一样？可我们小时候的世界跟现在世界已经不同的世界了，你根本无法想象现在的小朋友未来要面临什么世界，连想都想不到。来，各位，我们以前还用 BB 扣嘞，记不记得？好，那个香港电影还能拿那个很大只的黑金刚大哥大，有没有？是啊。然后以前我们台北到高雄还没有高速公路之前，还走省道啊，8个小时啊，记不记得？现在高铁咻1个半小时就到了，像大陆也是。好，当全国高铁化之后，好，北京到上海咻一下就到了，哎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学校讲，这是整个地球的文明，包括这个世界未来的大势因缘。就是所有我们所受的痛苦也好，压力也好，跟接下来会发生的所有的一切，都会把各位往一个方向逼，就是你开始要
你开始要觉得你有打开心灵的需求了，打开心灵能力的需求。所以，如果未来徐是把人做分类，我只分2类：一类的人他知道未来要打开心灵能力，一类的人他不知道。那这一类的人就会开始慢慢找到他的方向，找到他的方向。另一类人就会不知莫名的越来越掉进痛苦。好，到时候可能你吃安眠药吃再多也没有用，你就一天到晚活在恐惧中。活在恐惧中，来就举我妈妈当例子，她也知道她的姑姑们都会走掉，可当她真的发生了，她害不害怕？因为接下来就轮到她了，就轮到她了。头脑知道，可是害不害怕？害怕。来，所以学校讲的是，这个东西或所有整个赛斯心法跟身心灵的观念，它会是未来人类最需要的东西。比你现在需要手机还需要，因为这个概念现在很多人还不知道，也根本不知道还有这个方向，所以整个人类现在一直在往一个受苦的方向。全世界的人类，各位不要以为只有台湾哦，好，你就问比利时的陈默同学，你们的物价听说鸡蛋涨了3倍是吧？他们鸡蛋涨了3倍，然后通膨呢大概多少？13%，其实算还好了。好，我相信比利时的社会也应该遇到很大的困境，遇到很大的困境。好，那今天大概时间差不多了哈。那学师只是跟各位讲，对小朋友而言，我就没有细讲，但是我只是告诉各位，未来的世界瞬息万变，不管是各位还是未来的小朋友，而且绝对不是学校的教育可以满足他们的需要，绝对不是。那种过去念好书、读名校、找好工作的时代完全过去了，未来的时代是有没有开始走打开心灵能力？因为这个东西很抽象，一不小心就变成什么社里教啦，什么那种乱七八糟的宗教啦，所以它就可能会怪力乱神。但是我们基金会很简单，我们就是要把这个思想推广出去，明白了吗？我们的主力在于推广这个概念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讲座到这里结束。我还是希望各位多支持我们的新北分会，支持我们的主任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这个东西各位你们记得听徐师说的，未来你们会知道它有多重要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，支持赛斯教育基金会，支持赛斯网络电视台，让我们用不一样的角度一起看世界，来体验共同创造的一切。